前程参拜，献花献果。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参香礼数做足，但在他心目中，宗教信仰成了政治审查工具。民进党还宗德还得这样心安理得，从此以后，请那个赖清德跟蔡英文不要去拜妈祖。不管你是妈祖啊、关公还是保圣大帝，都是外省人，都是来自敌国的，都是中共同路人。柯文哲把政治理念选择捆绑宗教，让信徒们也觉得莫名其妙。那西方的宗教的话，台湾人是不是也不能拜？政治归政治，宗教归宗教，不可说，因为跟某种关系就把信仰磨灭掉了。成大电机系教授李忠宪怒批柯文哲歪理，说按照这逻辑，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不能拜耶稣，因为俄罗斯也是东正教，有这么蠢的红统言论吗？关公妈祖成神成圣的时候，根本还没有中共，这种荒谬没有逻辑的说法，难道是在应征中共国台办的发言人吗？反共不一定要反中，反中不一定要呛中，我们不要把中国14亿人口全部当作敌人。王定宇，不要忘记啊，2015年你找我去站台很多次，你行的把人家利用完，再推开嘛，对不对？无品。日前，英国《经济学人》才刊登专文分析中共借由妈祖民间交流进行统战，柯文哲拜妈祖关公等于亲中的神逻辑，任何信徒都能轻易破解。政治跟宗教是两回事啦。三立新闻刘清富、孟国华、刘伟霆、邓美君综合报道。